后传输下来去皮裁切形状不匹配呢，赶紧更换位置，匹配成功，直接进行裁切去皮。通过传送带传输下来，利用切割网进行切割，形状不匹配，继续更换位置，匹配成功，直接输送进入切割网进行切割。然后通过传送带和水流传输下来裁切，形状还是不匹配呢，直接更换机械臂和机械斧头的位置，匹配成功，直接开始裁切。裁切出来了好多的木材顺流而下，然后来到下流安装拦网进行拦截，并租用叉车收集插运木材，给等待的卡车装车运走赚取金币。不好，装运速度太慢，堆积的木材破开拦网，顺着河道飘下来了，直接全部堆积到大桥这里，一下撞毁了大桥，赶紧消耗金币修复大桥，给后面的卡车通行。大桥再次被撞毁了呢，赶紧修建拱形大桥，给运木卡车通行。